光复乡总人口约1.2万多人，高龄人口就占了24%。再加上去年民众发生多起意外事件，使得家庭经济生活陷入困境。而乡长林清水有鉴于此，特别规划推动全民意外保险，获得乡代表决议通过，今年1月1号起正式生效。新的一年收到这份保障礼物，乡亲民众也十分肯定。新的一年，光复乡公所特别赠送全乡每位民众一份意外险保单，保障乡亲家人无后顾之忧。我们110年光复乡有几起的意外死亡，然后我们现在发现，从光复乡的老人人口已经占了24.5%，比蛮高的，所以想说我们就来做一个光复乡的全民的意外保险。所以当然没有领是最好的，可是如果碰到有些家庭比较穷困的弱势的，多少可以分担一些担心的事情。不限居住地，只要落籍在光复乡者，不分老幼青壮，乡公所全数统一纳保。乡长林清水指出，光复乡高龄人口就占了24%，为全县第3高龄的乡镇。再者，去年也发生多起意外事件，而受难者也绝大多数都是家庭主要的经济支柱，突如其来的意外往往也使得家庭生活陷入困境，因此也特别规划推动全民意外保险，获得了乡代会的全力支持。保险对象就不分男女老少，男女老幼都一样，主要涉及在光复乡的都可以。然后我们的今年我们提预算120万来成为我们代表会也召唤通过，所以我们这笔钱呢可以来使用。所以张地方的福利算不大，可是至少对比较弱势的真的一些帮助，我们希望说大家平安。光复乡总人口数约1.2万多人，全民纳保不排富，因此去年编列120多万元预算来推动。乡公所也在同年的11月份送交乡代表会来审议，获得全数乡代表的支持肯定，一致通过。今年1月1号起，保障正式生效，举凡意外死亡可获得最高保险给付15万元。若意外伤残失能者，也将按保险比例给付，提供民众保障，也协助乡亲民众暂渡难关。记者石玉兰，光复采访报道。